如果你喜欢收藏单一麦芽 Whisky， 那 Stay 最新推出的限量瓶可就不能错过了。远看每一瓶看起来都一样的酒，上面其实都标有专属星座。以施华洛世奇水钻来打造十二星座瓶身，更将每一星座的幸运石点缀上去，全球限量999组，吸引不少民众前来购买收藏。觉得就是跟星座做结合，其实还蛮新奇，而且很有趣。我自己是双鱼座的，然后它的那个设计，我看好像是一条，是一个美人鱼，然后那个画面蛮美的。除了自己收藏之外，跟自己比较亲近的朋友也会想要买他们的星座送给他们。以十二星座裸时尚为主题的平面宣传照，在国际摄影大师林秉存的操刀下，欧洲名模 Diana 挑战人体极限，展现优美身体曲线，完美诠释了十二星座的力与美，再搭配一杯酒看透星座的幽默文字，已经在网络上引发热烈讨论。这次射手座的踊跃度是最高的，因为射手座的你也知道，比较浪漫，然后比较享受生活，比较懂得说情绪。这次十倍的十二星座的，它的最特别在于它的稀有性、限量性，还有它的独特话题都非常的充足，所以在客人的询问度上面，还有热烈度是非常的出乎意料的盛况。从星座了解个性，从喝酒看出品味，喝到自己专属星座的酒则是最对味。独一无二的星座酒，不论是送人或是自己收藏，都会是一份最时尚又最珍贵的礼物。记者黄凌涵、宋良义台北报道。